很糟哎，你们真的要用我吗？他说没有关系，我们只要你讲一些经济专业这样就好。所以我就开始我的广播生涯，从那个时候就一路做到现在，已经17年了。而其中呢，我主持早上7点到9点，主持早上7点到9点的节目，我每天早上5点25分起床，5点55分出门，然后6点21分进报社，进电台。我就这样子从2002年一直持续到现在，整整16年的时间，我没有一天的想法。我的人生规划本来很简单，从小念书念到大学毕业，22岁。我在毕业，我是6月12号，6月13号毕业的。我6月13号毕业，我7月1号就进了报社，从此之后没有休假，就是没有真正的换过比较长的工作，比较长换工比较少。所以我其实本来的人生规划就是大学毕业，然后接着工作40年，然后62岁、63岁退休嘛。然后，所以这个多阶段人生的这件事情，让我更知道了一件事情：开放心胸很重要。如果没有开放心胸，你根本不可能接受50岁之后我还要转换跑道。那是一件我的第一个工作的累积而发展出来的。我接下来要讲这件事情呢，我最近很感谢，因为我对于评论政治有一点点厌烦了，这样子，我又开始碰到瓶颈了，这样子，所以我就比较少上政论节目，找我都不去。我现在就只有因为赵少康先生是老板嘛，当然不要去这样，其他的就算了。那可是我现在很压迫自己去做另外一件事情，要说书，讲书的内容。这事情的源头是什么呢？我从开始主持广播节目，2个小时的节目，我在想说，哎呀，我应该逼我自己多读点书，念书、工作、退休。那我如果是60岁退休，那我有40年的退休生活，想起来都觉得很可怕，对不对？那我说，那不要那么早退休，就硬撑着80岁退休，这样子20年退休生活好像比较合理，对不对？可是对不起各位，我20岁到80岁，我工作60年嘞，想起来也很可怕。所以三阶段的人生是不符合100岁的人生要求的。所以未来的世界里头，其实它必须是一个多阶段的人生。我念书还是有一点点难度，但是面对30岁的年轻人，我觉得我们必须让他去开拓他的视野，开拓他的心胸，而且接受弹性的可能性。因为现在已经不是大稳定时代，现在是一个快速变化的时代，时代一冲起来，速度会非常非常的快，说换就换。所以接受弹性，接受挑战，接受变化，其实才是未来的赢家。这就是我今天要跟大家讲的第二个故事的教训，就是开放心胸很重要。好，来介绍一本书。那我介绍这本书的目的，其实不是为了别人，是为了我，为了逼迫我自己1个礼拜一定要把那本书读完。我不要，我很爱面子，我不要是在我介绍的过程当中，然后人家觉得我没有看这本书。我很自我要求的希望，我在介绍完了之后，人家都说：“哇，孟欣小姐，你全读完了，你读得真熟，你读得真好。”这样，10年介绍了520本书，我到现在为止16年了，没有1个礼拜中断。这样子呢，就累积了一点点的口碑。去年不约而同的有2家出版社找到了我，因为大陆现在说书非常的火红嘛，他们也希望能够在台湾找一些说书的人。于是呢，
两家不同的出版社来找我，然后请我帮他们，有的是用这样子直接面对面说的方式，然后呢，有的是要录音的方式，好，然后付费录音的方式这样。好，就我来帮他们说书，然后说的当然都是以财经书为主，财经书这里面财经就很多啦，气管啦，什么各方面，然后还有这个国际政治的相关书。三，欢迎我们今天主讲人，我们王宏威议员。谢谢你们，谢谢。还有另外一个主讲人陈凤馨小姐，真的很难得请到他们。那我们现在就把棒子交过去了。谢谢。今天一早，其实怀着好久没有的这样的一个好像要旅行的一个心情，因为很难得嘛，同学也能够一起。到是一个指标性的女性的政治人物或者女性企业家，你们觉得有谁？啊？不要告诉我没有，除了蔡英文之外，我蔡英文已经在上面了，不要讲啊。王雪红哈，你为什么会对她比较有印象？怎么可能没有？这是一个女强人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就是你觉得她可能是一个成功的女企业家，然后有个女强人。前的这个韩国总统朴槿惠，或者是还有这个泰国的总理英拉，事实上都已经出现女性的领导人。那当然，台湾在2016，我们出现了第一位的女性的总统啊。好。这个其实我觉得也是老话题。那当然呢，它是富比斯杂志，它去评选全球或者亚洲最有影响力的企业家哦。那不管是这个 IBM 的女执行长，或者是可口可乐的执行长，这一点女性很厉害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所以我们女性有时候真的，我们不管在职场上，好，或者是在政治的场域上。真的，我觉得起码这一点是，我们至少要花更多的时间，我们要起得比人家早啊，哈、哦。像我们这个我想李大姐还有我们几位应该很清楚，像我们早上常到一早跑公祭，对不对？哈、哦，我们一早跑公祭，我们不可能这样蓬头垢面的哈、哦、这样子，然后也是呢，早上就要早一点起床，然后开始化妆，然后穿至少。要穿得体的衣服嘛，哈，所以我就算不穿，我比较少穿高跟鞋啦。好，为什么少穿高跟鞋？你知道吗？啊？不是，很不方便，真的超级不方便。因为我们其实民意代表，你说有时候大家看我们好像光鲜亮丽，坐在电视前面，因为可能很多人认识我，都从政论节目上认识我嘛，哈。那你都不晓得我下面穿什么，对不对？我不会穿的乱七八糟了，我不会穿短裤拖鞋了，哈。但是呢，有时候我也常常穿牛仔裤。你知道为什么？比如说我们也许在议会里面开会去质询，哈，你要穿的比较专业一点，对不对？